都知道泉州簪花女，却很少有人知道惠安渔女。对惠安女的初印象是来自电影《双镯》里描述的，她们有干不完的脏活累活，和丈夫一年只能见3次。看完后敬佩又心疼，也很好奇她们真实的生活是什么样的。于是我来到了福建惠安大作村，今天准备去体验一下他们的生活。我换上了与他们一样的装扮，封建头、民主肚、节约衫、浪费裤。封建头就是把这个头给包起来，节约衫进去，这个衣服哈，我们都要做的短短的。那浪费裤的话，这个裤子很宽松，方便那个下海劳作嘛。这天我也准备像一个惠安渔女一样，跟他们一起赶海、挖海蛎。借了2个口袋，可以套在脚上，我就可以下海了。可是我就连站上去都觉得难受，而这却是他们的日常。丈夫不在的日子里，他们要造房子、种地、修水库。生命的底色或许是悲凉的，但是向上的生活态度却贯穿了惠安女的一生。那天在路上遇到一个正在摘菜的惠安女，她看到我在拍照，急忙说着我听不懂的闽南语。她比划了半天，我才明白，她想说她的衣服脏了，拍照不好看，想去换身衣服，让我等一下她。我站在原地乖乖地等着，看着她换了身干净的衣服，然后笑着走出来，站到了镜头前，还梳了梳头发。长时间的下地劳作和海边暴晒，让他们的脸看起来又红又黑，布满了沧桑。这一次也是非常的感动，就是我们被达肤颜这个品牌给看见了。我才知道达肤颜实地走到惠安女的生活环境，为惠安女进行皮肤检测，研发适合受损敏感皮肤的达肤颜09水霜，解决惠女们晒后修护的问题。也很感谢达肤颜的邀请，让我也能看见惠安女这个群体。在海边盛开的惠安女并非一朵娇花，她们可以不用依附别人，她们本就是海燕，本就是风浪。